北部知名无菜单铁板烧品牌明水燃乐，在府城消费者敲碗声中，首次进驻星光3月台南中山店。依照业者在各地直营店，在1个月前开放定位就秒杀程度，加上国内外观光人口增加，业者更看好台南车站附近人潮与消费能力。我们这个品牌首度插旗府城真的在台南地区民众的敲碗声中总算可以顺利进来了。那我们过去呢都是整个套餐1600是总共14道菜，不过呢从台南开始起跑，我们会调整为16道菜。然后呢，因为我们既然标榜是无菜单料理，所以呢每次来可能你隔周来，它菜单都会有调整，希望每一次都有不同的铁板惊喜。以无菜单铁板烧为号召的明水燃乐，主打集团的肉品与海鲜，主要食材除了有 A4、A5 和牛与生猛海鲜，有龙虾、鲍鱼等，其中龙虾3吃更考验铁板烧师傅功力。我们最大的特点呢，就是我们使用的是生猛活龙虾，而且我们把一个龙虾呢做成3吃，把整个龙虾的吃法发挥到最极致这不仅是就是一个怎么样擅长的利用食材，更考验我们铁板师傅的功力。更大的卖点就是 A5 和牛，对，所以呢，等于是说 A5 和牛跟龙虾3吃呢，是我们套餐的特色，也就是所谓的标配。业者表示，因为强调无菜单料理，因此食材会依照当天渔获与海鲜搭配。如果民众有自己喜爱食材，也能提前3天预定。业者从即日起到1月28日是营运期间，民众只要来电消费，还加赠莓果特调气泡饮1杯。记者林银根台南报道。